洛阳聚鑫窑为国家级高新技术企业、省级专精特新企业，1200多回吹炉以硬核技术重塑回吹工艺，周围严苛试验以工业生产打造，侧面搭载多碳网双摄加热系统与正负1度精密控温技术，配合50段智能程序实现，无论是复杂的烧解还是精密分析，节能一键达成。安全智能是回吹炉的底色，采用双层风冷碳钢炉体，满负荷运行时外壳温度小于会等于45度，告别烫伤隐患。电动上开门设计，全方面守护操作人员安全。配备福字流量计精准调控进排气，3层氧化锂纤维保温节能超80%。从楼堂到电器，每一个元气调均选择行业内优质供应链。洛阳聚鑫以匠心助品质，为您的高温需求提供合理解决方案。